你是我曾经觉得实现目标困难重重，不知从何下手，但有些时候却会不知不觉地达成某一些目标。你想要了解关于达成目标的本质关键是什么吗？嗨，大家好，我是熬夜，陪你一起学习学校没教的知识。今天这一支影片，我将和大家分享如何利用古老的智慧亚里士多德的四因论来帮助你达成任何你想要的目标。不管你是想要创业、瘦身、创建一款产品，都非常的适用。今天的影片将会以互动性的方式进行，你可以拿出一张纸和笔，跟我一起完成这个练习。完成后将会给你的人生带来非常大的改变。你会了解为什么有些人可以一帆风顺，一路过关斩将了，变成人生胜利组，为什么有些人总是卡在某一个焦灼地带走不出来。准备好了吗？现在请你在你的纸上写上一个等号，然后在左边写上原因，在右边写上一个结果。结果就是我们想要达成的结果，比方说盖一个房子，现在擦掉右边的结果，写上房子。根据亚里士多德的观点，任何事情的结果都是由4种原因所组成：动力因 efficient cause， 材料因 material cause， 形式因 formal cause， 目的因 final cause。 那么现在你可以将左边的原因擦掉，替换成这4个原因。首先是动力因，也就是造成结果的本质，它可能是一个东西，也可能是一个人。在我们的例子当中就是建筑师。接下来材料因，也就是事情结果所需要的资源。那么这边呢，将会是建筑材料，如钢铁、水泥、瓦、沙等材料。形式因，也就是产出结果的具体流程和结构，就会是整间房子的设计蓝图。目的因，就是做这件事情的最终目的和产生的价值，解释了为什么我们要盖这一栋房子。在我们的例子里面，就会是提供一个安全舒适的住所。了解了这4种原因，也就是动力因、材料因、形式因和目的因，你就会知道结果是如何形成的。在我们的例子里面，就是一个安全的房子。学了拆解这4种原因，可以让你了解如何达成一个目标。那么现在我们更加深度的来解释一下这个4因论，它可以协助你达成任何一个目标，比如创建一门生意、创作一个产品等等。这边让我再举出一个例子，比如我们目标的最终结果是创建一个成功的知识型频道。那么首先动力因里面，我们就可以思考是什么样的动力来源可以促使这个成功的频道。那这边呢，我就会写下热爱分享知识、启发别人的人，这是他激励自己追求目标的内在动力，如兴趣、激情和信念。同时呢，也有足够的外在动力，例如奖励、支持和责任感。为什么是人呢？因为你就是本质，你就是创造结果的根本原因。然后这边呢，我想多加一个逆向思维给你思考。当我们把一个东西或者是人列出来的时候，你也要了解所需要的品质是什么，也就是查理芒格所说的，告诉我会死在哪里，我们将不会去那一个地方。在这边你就可以思考一下，有哪些品质会让这个人注定失败的呢？可能是没有耐心的特质，做了2-3个影片就打算放弃，做事不够细节，影片质量不好，信息不准确，有很多错字等等。不去了解市场，了解当前大家需要的、想要的是什么。然后反过来想，不要去做这些会踩雷的事情，就可以做得好了。比如固定产出，在细节下功夫，了解观众喜好，这些呢都是动力因所需要的品质。接下来就是材料因，这个很简单理解，那就是做影片所需要的资源，比如拍摄设备、你的手机、剪辑软件，有剪辑技能的人，可能是你自己，可能是别人，网络连接，还有你付出的时间等等。大家要记得，资源有限，创意无限。当你还没有那么多资源的时候，记得发挥你的无限大脑，因为条条大路通罗马，有没有创意的方式，同时可以帮助你达成目标的。给你看看，当我开始做频道的时候，这是我 DIY 零成本的录音室。再给你看看我的 DIY 2元提词器，这些都是我当时在资源有限的情况下所发挥出来的创意。第3，形式因，对于成功的知识型频道，那就是简单易懂的干货内容和好看有趣的影片呈现。你也可以再拆解成更加详细的部分，例如频道的主题、风格和某个内容领域，也要计划内容时长、内容策略、更新频率等等。最后再讲讲目的因，在我的例子当中，就是帮助更多人的人生得到积极的改变。
当这4种原因融合在一起的时候，就是结果的第一步了。讲到这里，你也会发现到一个非常重要的思维模式，那就是拆解思维。当一个东西太大让你无从下手的时候，这时候你就要学会把它拆解成更加小的部分。比如我们拿提升销售量来说好了，说到销售，可能我们第一时间就想要见更多的客户，要打更多的广告，或者去更多的饭局，但这些都是非常片面的方法，并不能解决实际的问题。如果我们用拆解思维来处理提高销量的时候，就会马上先来拆解到底销售量是怎样形成的。那这边我们就可以看到，销售量等于曝光率乘以转化率。销量有问题，到底是曝光率的问题还是转化率的问题呢？如果我们的转化率偏低的话，见100个顾客只有1个顾客买单的话，那么盲目的去提升曝光率是没有用的，只会搞垮自己。反而应该要做的是提升自己的转化率。同样的，在找到问题的根源的时候，我们还可以针对一个部分再进行拆解。比如我们的问题是转化率，那我们就可以继续把转化率进行拆解。比如说你是做保险业务的，构成成交或是转化的因素，可能就包括了产品知识、客户对我们的好感度、服务的质量、服务的流畅度等等。看到吗？这就是拆解思维，解决一个问题的源头，就会对整个系统引起关键性的改变。说到动力因和目的因，你可能会有点 confused， 到底是目的影响动机，还是动机影响目的呢？而这两者之间又有什么样的区别呢？你可以把它这样理解，动力因是事情的本质，或者是我们人的本性，可以是内在或者是外在的。内在的动力通常来自于个人的兴趣、激情或是信念，而外在的动力则是来自于奖励、惩罚或是社会压力等等。动力因主要回答了为什么我们要进行这个行为的初始动机，也就是我们的初心。就比如说我喜欢个人成长，因为它改变了我的思维，改变了我的人生，所以我就做了这个频道，希望可以同样的知识带给更多的人知道，它是我的热忱。同样的，当别人给我正向反馈的时候，我就会感受到尊重、鼓励、社会责任，那么就会继续这一个行为，所以就有了好业的频道。我创建这个频道是一个必然的结果，因为这就是我的本质，我的本性。以东方的哲学来说，这就叫做道。而目的因呢，就是我们的目的，或者是我们产生的价值。例如我想要发挥影响力，我想要启发更多的人，或者是我想要透过网络的方式来赚取收入。这反映了一个人或是一个组织的长期期望或是价值观。你可以看看各种公司的愿景使命，这些都是他们的目的因。如果没有目的，就不会有结果，因为我们不知道要以哪一种标准去行动。而如果没有动力因，就不会有目的，因为我们从来都不会想过要开始这件事。总之，动力因主要关注于驱使行为的原因，而目的因则是关注于行为的最终目的。在实际过程当中，这两者可能会互相影响。在某种情况之下，目的因可能会改变动力因。例如，一个人原本出于赚钱的动力开始创业，但随着对于社会问题的认识加深，他可能将目标转向于解决这些问题。在这种情况之下，目的因解决社会问题，改变了动力因赚钱。同样的，动力因也可能改变目的因。例如，一个热衷于公益事业的人，可能原本是以帮助他人为目的开始创业，但在面对现实压力，例如金钱和时间等资源的限制时，他可能将目标转向于更具商业价值的领域。在这种情况下，动力因、资源压力改变了目的因，帮助他人。例如 OpenAI 的 ChatGPT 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原本是非营利组织，商业模式无利可图，就缺乏资金的投入和吸引力。后来变成半营利组织后，技术一下子就得到了突破性的进展。所以我们在实践的过程当中，需要不断的反思和调整自己的动力因和目的因，以达到一个平衡。比如我做频道、做影片不能白做，因为我要吃饭，我的团队也要吃饭，所以我就会卖课，或者是接一些业配推广等等来增加收入，在理想和现实当中达到一个平衡。最后，当我们把市盈论的东西都做对了，是否就保证结果、保证成功了呢？未必，因为还缺乏一件事，势，也就是趋势和运气。万事俱备，只欠东风。如果没有正确的赛道发挥，那就会事倍功半。比方说，你看有些人前几年做电商，疫情一来就做得风生水起，而有些公司反而每况愈下，整天都在学管理人才。也许你比昨天更加努力，也许你的团队管理比昨天做得更加的好，你的团队比以前更加的大了，但实际上是行业太内卷，竞争太大了。
所以我们要做对选择，顺势而行，才能够平步青云。就拿我自己为例子好了，我做频道的时候刚好是在中文知识型频道发展期，因为解说心理学、个人成长等的内容有缺口，所以自己一做不到半年，频道就做到了10万订阅。你可以说是我幸运，我只是搭上了顺风车，但更加重要的是，我用适应论准备就绪，承接住了这一份运气。所以更加重要的问题是，我们应该怎样才能变得更加的幸运呢？其实答案非常的简单，那就是多和幸运的人在一起就可以了，这样他就会把幸运的能量传递给你。同时当你看到别人有所成就的时候，不要去羡慕、嫉妒、恨，因为这是在拒绝自己种下幸运的种子。我们要学会随喜他们，就像是你也一样得到了第1名一样开心。慢慢的你就会发现自己越来越幸运，因为你开始学会了接受幸运的能量。所以千万不要说自己没有运气，是因为你拒绝让幸运的种子在你的身上发芽。更多有关于科学转运的方法，大家也可以看看我这一支幸运你可以学会的能力这一部说书影片哦。总而言之，只要你了解了宇宙的因果定律，先提出你想要的目标结果，然后再利用拆解思维，把组合元素放到动力因、材料因、形式因和目的因里面，你就可以创建一个因果方程式，来协助自己达成任何的目标。只要时机一到，你将可以承接全新的命运，万事俱备，马到成功。谢谢大家的观赏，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就请你帮我点赞和分享，启发更多的人。也祝福各位看了这一个影片之后，做起事来都可以更加得心应手，一起通往幸运心态的人生前进。我是熬夜，陪你一起学习学校没教的知识，我们下一集再见。